股市的资讯网址，这个地方把它点击开来，那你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话哈，就有一些资料是他要的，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些一览表哈，然后底下的话有上半年、下半年涨得多、涨得少，然后他是说，老师，我希望我要抓第一季这个资料就好了，从这边第一季哈的底下这边抓抓抓抓，他要先抓到哪里？抓到这个底下的，2004年就可以了。他希望呢抓这个区块，好，假设了哈，他是希望把这个区块的资料抓到 Excel 的话，那当然以前的做法是按滑鼠选取，按右键然后贴到 Excel 啦。可是如果我今天不希望用图法炼钢，因为其实里面还有很多了，还有什么了？底下当然你可以往同样的方法往下抓，抓一月的其他，好，然后第二季、第三季、第四季，甚至上面还有其他的资料，有这么多，哎，每个都想要把它抓下来，甚至还有股票的代号啦，甚至它的名称可以查询，也可以把它抓下来。哎，那如果这些都有的话，那不是很方便吗 ？OK， 所以呢，怎么做哈？第一个啊，我这边有一个连结。第二个的话呢，我要的就是这一块。那如何把这个资料抓到 Excel？ 其实哈，直接就可以拿刚刚的东西拿来改。那你想说改哪里哈？首先的话呢，大概看一下，你会发现改完的结果啊，比刚刚的程式还要简短，因为它里面哈比较简单。怎么说呢？因为它里面哈，我觉得这个反而更简单嘞，因为它里面没有 TH。这个区块选取年度好了，我习惯是选左上角这边，按右键检查，那你可以看到是不是有个 table 在哪里？这个年度嘛，往上推推推推，哎，有 table 在这里，所以它的 table 在这里面展开来，然后你可以看一下啊，它里面的话呢，一二三月份在 TD， 所以你会发现它只有 TR 有没有 ？TR 就一列嘛，啊 ，TR 后面东西不要管哈 ，TR 第二列。第三列、第四列、第五列有没有？反正就看前面的标签，后面的东西先暂时不要管，因为后面是 CSS， 那个暂时先不用管它哈。那这个展开来之后，你可以看到它里面就是 TD 有没有 ？TD 啊，结束 TR。那这边展开啊，这个是这样子吧 ？TD 哈，年度嘛哈，然后在一个一月份、二月份、三月份。然后在第二列的话，第二个 TR 展开来，那你会发现里面全部都 TD， 所以呢，它的好处是什么？它里面哈、没有 TH， 哇，那没有 TH 更简单了。所以哦，如果我今天希望哦，把刚刚的程式哦，气温那个部分拿来改，可不可以？可以啊，更简单。那只要怎么样，抓三个标签就好。第一个标签一样是 table， 第二个标签呢抓 TR。第三个标签就 TD， 而且 TD 里面还不用做逻辑判断，所以哦，如果把程式套用过来更简单 ，OK 哦，那怎么做哦？首先的话，我先把那个做好的结果、先撞一下。其实我刚刚把那个程式把它先其实或者你们等一下可以直接参考了哈、这个因为我是已经改好了啊、这边有个下载加权指数第一季、把它改一下，把那个下载气温改成叫。下载加权指数的第一季，然后这一段程式呢，我直接把它放到底下了，就这个。那当然我习惯按那个 F8 好了 ，OK 然后先载入这个。那顺便讲一下，刚刚那个吴大哥有分享经验哦，说这个地方如果出错的话哦，可能会有两个地方要注意。第一个就是说哈 ，Excel 的版本 ，Excel 版本好像。他说2016哦，可能要我是要管理者身份才可以嘛，但是好像我没遇到了。不过这个第一个哈、其实我用到 Excel 2007以后的版本其实都可以， 03我不确定。OK 哈、那第二个是说呢哈、你的 IE 的版本不能太旧，可能最少印象中好像是10还是11最少哦。不过现在的版本应该也没那么旧了，现在都应该都更新上来了。OK， 所以理论上啊，会有刚的问题啊，就是大概这几个，你只要把版本更新就可以了哈。然后到这个网站哦，我就把这个网站，然后一样等个五秒钟哈。再来的话呢，抓什么？抓 table。可是 table 我怎么知道是第几个 table 啊？一样的方法，就是怎么样？加权股怎样嘛？
把这个 table， 哎 ，table 在这里点两下，然后 Ctrl C，Ctrl F， 前面再加一个小于符号，它就会秀出说你目前哈、哦、这个网页里面呢，到底有几个 table 哦，有21个，啊，可是我们那个 table 在哪里？哎，我不知道，所以怎么办呢？你就是寻找了 ，OK 哈、哦，然后一个一个找，找完之后好像在第18个吧，哈、哦、，OK。然后一直往下啊，另外的话其实还有一招，如果你不用那个什么呢，不用算哪一个的话，有没有发现刚刚不是讲过吗、哦、ID 有没有？所以哦，如果你不用算的话哦，你其实也可以用 ID 哦，可不可以？可以，没问题，只是要试一下了、哦、OK 好、哦、假设啦，我们用找的，那就寻找 OK， 然后向下，这个是第一个嘛、哦、这是不是？不是，第二个，第三个，第四、第五、第六，这个不是，第七、第八、第九、第十、第十一，这个都不是。那我要找的资料的话，就让它往下，这个不是，哎，快到了，这个是第16个，哦，再向下一个，哎，这是第17个，哎，第18个就我要的，就这一块，有没有？第18，所以呢，我就算第18，因为它的这个上面是1到26啦，啊，我们那个IE 物件的话是0到25，所以呢，如果我今天是18的话，那我就填入17就可以。OK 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就把它稍微改一下，或者是说看一下它有没有 ID 了哈，有没有？这个哎，这个刚刚那个有，可是这个没有，那你就不能用这个 get element by ID， 没办法。但是你会发现另外还有个东西叫做它有 class， 所以哦，在那个语法里面还有一个啥？get elements 加 s by class 啊，本来是 tag name 可以把它改成 class name， 不过那个又是另外一种写法了，这个我想我们暂时先不讲，因为怕太复杂，我们干脆用算的好了，用算的保证不会错。 OK 好，那我就是第17个，所以呢第17个的话呢，就是先把那个网页 table 里面的抓回来，所以哦，这个 TBL 里面就放什么，其实里面就放这个 table 底下的这些所有的这些东西啦，啊，已经都帮我先放到那个物件里面了哦。那我如果要把它的列先抓出来的话，那再来一样嘛，这个 TBL 里面再去找，所以哦，这个叫这个 TBL 里面再去帮我找什么？找 TR， 所以哦，它会再帮我把这个里面的所有 TR， 所以这个一个、两个，有没有？三个、四个、五个啊，其实就是这些啦，有没有？一列一列啊，你可以看左边的，反正就一列一列的，帮我把它放在 TR，OK 哈、哦，放在 TR 里面。好啊，再来的话呢，这个 TR 到底有几列呢？我不知道。不过哦，其实可以大概算一下，这个里面可能不止不只是0到19，就是20。啊，所以啊，如果那个同学刚好要他需要的部分的话，刚好叫2004的话，那我们可以算一下，这第一列嘛，第一、第二、第三、第四、第五，一直往下，一直到2004的话，刚好第20。所以哦，如果我要抓，假设啦，因为他可能会抓到底下的东西，好，那我不要抓那么多，我就抓到这里，所以我这边是0，这边一直往下到应该是19。啊，实际上这根是1啦，1到20、哦啊、就是0到19，所以如果要把里面的资料通通抓下来的话，那我就直接怎么写一个 for i 等于0到19，意思是说我抓到2004年就好了，然后呢把这个列里面的所有的 td 好，有没有？这是所有的列哦，一列一列的，所以我如果放0的话，基本上、哦、它会先抓到这个年度的部分。我这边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什么呢？就是跨栏置装哦，哦，先抓1月、2月、3月啦，然后再抓什么开盘、收盘等等的。OK 哦，我们来试一下，这边应该是先抓1月，年度好、哦、有没有？然后再来就是1月、2月、3月有没有 ？OK 好，然后换下一列，所以这个时候 i 等于1了，本来0嘛，啊，意思说抓第二列了哈、哦，第二列帮我抓下来哦，然后呢，在第二列，哎嘛，开盘。收盘，哎嘛，哎，这些都有了，所以这个抓下来的东西呢，就等于是先抓这个，但是因为我跨栏之中哦，有没有啊？再抓这个，
啊，再来就抓这个，再抓这个，以此类推，好，通通都抓下来，所以直接执行，啊，自动调整栏宽 ，OK， 好，全部抓下来了，没问题吧？哈，所以呢，基本上哈，我这边的程式呢，哈，是可以拿刚刚的那个我们的下载器温的程式直接拿来做修改的，有没有？啊，改哪些呢？其实 table 都一样啊 ，TR 最大的差别是这个地方，就回圈。 那好处的地方是什么？因为里面只有 TD， 没有 TH， 反而更简单了。OK 哈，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吧。哈，这个地方就是那我的程式码是放在哪里呢？放在第五个单元。所以你们待会要找的话，可以从云端白板上面哈找到这个第五个单元下载台湾股市的资讯。 什么资讯网加权指数这一个哦，试试看哦。